请咱来交托圣经，记载伫哥林多后书8章第1节到15节。兄弟姊妹，我希望恁知影上帝怎样恩待马其顿的甲教会，因所经历的患难，受到严重的考验，但是因充满着快乐。在极度的贫困中，犹原慷慨关注。我敢证明，因的关注是竭因所有的，甚至超过了因的力量、自愿的。因咱恳求，互因伫接旨犹太内信徒即件善事顶面有份，这实在超越过咱所期待的。首先，因将家己奉献予主，然后阁照因上帝的旨意帮助咱。因此，咱鼓励提督继续协助恁完成伊所开始的这一件善事。无论是信心、口才、财物、帮助别人的热心，甲对咱的疼心，恁拢遐尼啊丰富。我希望恁伫即件善事顶面也特别的慷慨。第8节，我毋是要定着什么规则，只是爱恁知影别人怎样热心帮助人，以此来考验恁的疼心。恁已经知影咱的主耶稣基督的恩典，伊本来是富足的，却为着恁的缘故，互家己变成丧香，目的是爱恁对伫伊的丧香来诚做富足。第10节，对伫即件事，我认为恁上好伫即个时阵完成旧年所开始的观目观。恁不但是上先有行动的，也是上头先愿意安尼做的，安尼坚持落去，完成即件工课吧。恁应该用当初计划时遐尼啊热心去完成即件工课，而且爱照恁现在所有的去进行。如果恁真心关注，上帝一定接纳。伊要恁献上恁所有的，毋是所无的。我毋是爱加重恁的负担，来减轻别人的负担。既然恁现在富足，就应该帮助遐个丧香的。到了因富足恁需要的时阵，因也会帮助恁。安尼双方拢有机会互相帮助。正如圣经正所讲的，加收的无剩，减收的嘛无欠。今早起，咱三姊分堂戴佑信牧师要来甲咱分享信息，有热心的甘愿，请咱恭敬来领受。各位下姐大家平安，请咱三甲压头来祈祷。听阮的主，听阮的上帝，阮感谢你，感谢你的听，伫阮每一个人的生命中间，久久长长，无论年老，无论青少年，无论囡仔，拢领受侪侪。阮感谢你，通过150年来，伫台湾侪宣教师、福音的先辈，因的努力打拼、牺牲奉献。互基督的信仰、耶稣福音传遍台湾各所在，圣经也运行，改变台湾的过去，也要影响台湾的未来。所以，阮感谢主，互阮通过福音，互阮每一个人成做这个土地、这个国家内面上界有福气的一群人。恳求主上帝的话，成做阮正人心中的快乐甲智慧，安尼祈祷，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圣罪名来求，阿门。感谢主，咱的主任牧师交代我特别伫今仔日社福宣教主持中间，甲咱大家做分享。咱在台湾过去150年来，长老教会伫咱的土地、这个土地、这个国家中间，这个社会内面，重视医疗甲教育的服务，
特别伫1965年了后，也开始发展劳工服务、农民、渔民的服务、原住民、妇女的服务。特别也有一寡较特别的，亲像厨具救援工作、身心障碍的服务工作，也常常有机会参与伫重大灾害的协助、救助、灾后重建的工作，亲像921地震，亲像莫拉克风灾的重建工作。伫1990年了后，真侪地方教会拍开教堂。运用空间服侍因的社区，譬如讲服侍儿童、青少年、外配、新住民、外籍的移工等等无共款需要的人群顶面。所以咱知150年来，长老教会通过社会服务，真正是影响着台湾的过去，也要影响着台湾的未来。所以好唔好？咱甲边人讲，长老教会最重要。对，咱的长老教会伫即块土地扮演着最重要的角色。伊甸基金会有一个原则强调，伊讲基督教会面对社会无共款需要做服务的时阵，爱把握一个原则。这个原则就是用耶稣的福音做目标，来实行实践社会福利的服务。简单讲叫做双福。我阁讲一解，耶稣福音做目标，实行实践社会福利的服务伫需要的人身上。所以咱知社会宣教是一个真重要的管道，透过服务来做宣教。所以无论咱甲耶稣福音放伫社会福利的内底，或者是外口。头前或者是后壁，放伫顶头或者是放伫后壁，下骹拢是真重要的事。总讲一句，就是袂使袂记哩耶稣福音爱放伫社会福利内底。所以咱今日读的《哥林多后书》第8章、第9章，就是简单讲，保罗提醒哥林多教会爱注意社会救助甲慈善的事工。这个经文中间所提起的事工，有一个足特别的代志，就是保罗鼓励外邦人教会认真打拼，为着犹太人教会奉献。这是初代教会第一届的社会关注的事工，不是做伫社会，那定确实反倒当做伫教会内底。更较重要是，外邦人教会做伫犹太人的教会。虽然知这个原因背景是因为主后46年伫犹太地区耶路撒冷城附近发生一个足大的饥荒，伫主后50年，保罗伫伊所建立的外邦人教会中间报告鼓励教导兄弟姊妹为着犹太人教会奉献。虽然知今仔日咱看到的经文内底真特别的一项，就是保罗提醒哥林多教会会友爱认真打拼，完成伫1年外前就已经热心甘愿陪伴的事工。保罗劝因讲，恁爱认真打拼来完成这个心愿。所以保罗伫经文中间特别提起到几项代志，爱每一个兄弟姊妹三角思考。伊所提起的几项代志，简单甲伊做统计，就是6个有，2个没有，6个有，2个无。第一个有就是保罗提醒因爱有马其顿教会做模范。其实奉献到犹太人教会，毋只是马其顿教会，有这个安提阿、马其顿、腓立比、帖撒罗尼迦以及庇利亚这个教会。所以马其顿只不过是摕来做代表。所以保罗的意思是讲，恁爱掠其他的教会做恁的模范。第二项，保罗提醒伫第7节，讲恁有信心、口才、知识，有热心，阁有疼心。所以恁爱甲这个代志做了。
保罗是提醒讲，恁什么货拢有啊，只有一项需要继续锻炼，就是伫金钱奉献顶面需要操练。第三项，保罗提醒伫第10节，保罗讲，恁已经有开始啊，所以恁爱想办法该完成。第10节的圣经节，台语圣经讲，毋若做前行，也做前甘愿。所以这是保罗对因的一个真大的提醒。第4项，保罗讲到，哥林多教会兄弟姊妹，拢是承受耶稣基督恩典的人。伫第9节的所在，这个经文讲到讲，保罗提醒哥林多教会信徒，恁爱记哩，咱逐个人会有今仔日遮尔丰富的生命生活，是因为耶稣基督的救恩。若无咱犹原阁是生活伫古早较去、古早过去迄种的困苦的生命中间，所以当恁的生命丰盛的时阵，爱学习安怎帮助有欠缺、有需要的人，或者是教会。第5项，保罗提醒讲，第11节讲，恁爱有热心的甘愿，爱有甘愿的热心。这意思是讲，哥林多教会爱有实践的热情，才会当完成因伫1年外前都拍算的计划。第6个提醒，第6个提醒，第13节到14节，保罗甲哥林多教会会友讲，恁拢当上基督的肢体。这个基督的肢体概念，就是讲一个肢体受苦，百体就做伙受苦。所以，当咱看到别个教会有需要的时阵，咱来献出咱的帮助。所以，台语圣经顶面写讲，迄个帮助会当互恁平平。恁有的时阵奉献，无的人领受；天下有一日，有的人奉献，无的人领受。这是平平。所以，当我伫查考这个经文的时候，发现圣经学者有一个特殊的注解。迄个注解伫13节、14节的经文讲，当你奉献捐出的时，等于你伫领受别人的帮助。你领受别人的帮助的上时，就是你伫捐出奉献。这是一个很特别的奥秘，这是一个真特殊的奥秘。就是讲，当咱伫奉献的时阵，其实就是咱伫领受帮助，同时，因为上帝透过圣经在甲咱讲，迄是平平。所以保罗特别用15节第15节很特殊的经文，提起哥林多教会兄弟姊妹，伊讲扣济无剩，扣少的无欠。这个经文很特别。咱若无登去到伫出来记16章18节，做一个背景的了解，咱可能无法度明白保罗讲这话是什么意思。伊讲扣较济的人无剩，扣无够的人，扣较少的人无欠，是什么意思？出来记的时阵，上帝透过摩西带以色列人出埃及，进入迦南地。伫这个过程中间，因经历到30-40年困苦的生活，伫旷野内底，上帝透过一个新约，互百姓知影讲，恁虽然经历着艰苦、困难挑战，但是上帝拢要互恁无欠缺。那个神迹就是玛纳，恁会记得无？玛纳的新约，上帝透过摩西甲因讲，恁出去捡玛纳，那要寻出去捡。捡较济人无剩，捡较少的无欠，是安怎？因为玛纳，上帝设定玛纳新鲜的时间只有1天，所以你想要捡足济，捡起来晒干，要做连工出去旅行郊游的时阵要用，无法度。上帝设定玛纳是1天的新鲜程度。所以你捡较济无剩，捡较少的无够的，你阁继续出去捡，1天以来拢有效。所以读到这段经文，我就知影讲，咱的上帝足奇妙。
比 7-Eleven 更加厉害，所有的生鲜程度都把握得刚刚好。所以兄弟姊妹，恁想看嘛？保罗是安怎甲哥林多教会兄弟讲：扣济无剩，扣少无欠。意思就是要甲因讲，咱伫做付出奉献的过程，上帝就是要安尼照顾咱。扣济无剩，扣少的无欠。各位兄弟，咱用这个经文，咱来想讲，咱的教会会当做什么款的付出甲奉献，伫咱的社会中间。马鞍峰教会的华里克牧师有讲，也起来在讲，21世纪的世界有很多问题，其中有几个问题是心灵空虚、人的丧凶、流行病、文盲等等。其中伊讲的这几项内面，伫咱台湾社会即马阁有的，就是心灵空虚甲丧凶这两个主题。留下这咱的社会、咱的国家、咱的百姓，真侪人心灵空虚，唔知影家己的价值，甚至嘛唔知影要向倒一个所在行。真侪人拢一直咧讲爱与包容，但是却唔知影讲常常用错误的方式、错误的方式去满足迄个痛，用错误的方式付出迄个包容。所以伫真无正确的关系中间，逐个人过着空虚无实在的生命模式。咱看咱的国家伫政治上空虚，两个政党恶斗。咱看到咱的职场顶面有真侪头家压制因的员工，只有要求数字甲业绩。咱看到真侪家庭中间有空虚，做红婿用威权对待伊的家后甲伊的细囝，所以有真侪家庭暴力或虐童的事情。咱看到亲子关系顶面的空虚，真侪做人死世，用无好的方法对待伊的爸爸、年老的爸爸，或者是妈妈。所以有真侪弃养或者是虐待老人的事件。有关心灵空虚的部分，咱看到人因为空虚过着虚假的生活。咱若要做伙来看丧凶所引起社会的事件甲问题，咱过去几十年来，台湾的社会已经进步到工商服务、经济拢真好。但是伫经济好的过程，互咱袂记哩讲，咱的社会犹原还佫有足善良的人。根据几个杂志做报道，我甲收集，甲咱做说明。若是甲台湾全体2300万人变做100个人，甲咱台湾人的钱变做100块，你会当简单发现，统计内面出现一个数字，就是44%的金钱财富拢集中伫10%的人的身上。迄个10%的内面，迄个第一名，我莫讲是啥物人，你拢知影是啥物人。迄个第一名的钱是所有人的14%。上较严重的是，伫这统计中间，咱发现全台湾上好业的5%的家庭，甲上丧凶的5%的家庭的收入做比较的时候，你会发现，2005年就是15年前，上好业的5%的家庭，甲上丧凶的5%的家庭，迄个差距是差不多55倍。但是2014年，就是5年前，上好业甲上丧凶的差111倍。我嘛继续甲查，2015年是100倍，2016年是106倍，2017年是100倍，2018年是107倍。其实讲起来，丧凶其实毋是什么问题。咱知影，丧凶是食袂饱的问题，但是当大家拢病散的时阵，无什么问题。您看北韩这个国家就是啊，一般的人拢病散，很少有富翁，没有什么问题。我细汉做囡仔时，阮兜足散，散甲鬼，可能我嘛无想要掠。
阮散不打紧，阮厝边头尾拢散，所以你散我散，大家拢做伙散，大家在穷中作乐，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反而忽然间有一个好嘅人伫阮的中间，阮感觉伊足奇怪。但是咱的社会，因为所产生的贫富不均，才是上界大的问题。因为怂恿会互人想办法，会出卖家己的身躯，出卖家己的灵魂去换钱。所以怂恿所引起的贫富不均，是社会动乱。人跟人互相斗争，真正的根源。所以咱最近知影，3、4个月前有一个人选举时画一个口号，伊就当选市长。所以毋是你散我散，咱做伙散，咱绝对选袂掉。定爱讲你好业我好业，倒位做伙大发财，安尼才选得掉。所以牧师要甲咱提醒，当咱要做社福宣告的时阵，咱特别爱了解，咱的台湾欠缺什么？咱的社会欠缺这2项，叫做社会正义、社会正义跟均贫的实现。社会正义跟均贫的实现，什么叫做均贫？什么叫正义？拄则咱读的哥林多后书迄15节。伊对出来给16章18节所引出来，伊讲吼，扣济无剩，扣少的无欠。这伫保罗讲的叫做平平、平平。其实国语就是叫做平均，均平就是平均，互相帮助。所以新约家伫解说这个经文的时候是讲，当你奉献的时阵，你就是等于你领受别人的帮赞。当你伫领受别人的帮赞，等于你伫奉献，平平。所以咱要做社会福利宣告，咱必须要思考这个问题。我自细汉就发现这个问题，我感觉这个社会拢无公平，没有公平。我到即马55岁，搁你找看有倒一项代志是公平？没有。但是我体会出，咱的社会无公平，但是咱的性命因为耶稣基督，上帝听，带咱有上帝的公义。什么叫不公平？但是有上帝的公义，就是扣多无剩，扣少的人无欠。所以咱甲边的人讲，上帝要祝福你。马太福音第5章16节有一节经文，咱都熟悉的。这个经文讲：恁的光也着安尼照伫人的面前，叫因看见恁的好所行，来阳光恁伫天里的爸。这节经文是我细汉时阵，我的牧师带阮去报佳音的时候，常常用的一句经文。伊大概拢伫讲叩门的时阵，就爱阮逐个人伫外口做伙念这节经文。恁的光也着安尼照伫人的面前，叫人看见恁的好所行，来阳光恁伫天里的爸。真侪人听到拍开门，嘛有人对他开始到尾拢无拍开门的。阮唱平安夜圣诞节唱3摆，门嘛无拍开的。我要甲咱讲，咱的上帝透过耶稣讲，恁的光也着安尼照伫人面前。意思就是讲，咱拢有甘愿的热心。当咱要做相福的精神来做社区宣告的时阵，爱毋通袂记哩，爱有耶稣福音做社会福利。伫1872年的时阵，有一个人叫做马偕，伊对加拿大来到台南，然后佮坐船起来北部淡水的所在。马偕咱拢真熟。伊伫1882年开始创设牛津学堂，伫遐开始影响台湾的社会。马偕牧师伊伫咱的台湾人生活27年，27年而已。差不多28、9岁来到台湾，
伊生活起来到北部了有27-28年的时间，然后死伫淡水，嘛待伫淡水。伊的墓即马搁伫淡水高中内底。伊捌讲过一句名言，叫做“宁愿烧尽，不愿朽坏”。即句话若要翻做台语，叫做“甘愿烧，毋愿烂”。甘愿烧其实就是对马太福音5章16节所来。恁的光也着安尼照伫人的面前，叫人看见恁的好所行，通阳光恁伫天的白。因为咱也无互家己的性命烧，免啊发出性命的光。各位亲爱兄弟，马偕牧师、马偕博士，伊伫台湾的北部做教育的改革，伊带来西方的教育，互查某人受教育，嘛互查某人详细受教育。他把女性的地位提升，透过教育。马偕牧师伫北台湾世界共挽喙齿，喙齿挽2万几齿。伊所做的意思，正手做教育，倒手做医疗，为着什么货？就是为着要互福音定根伫北台湾的人的心中。所以咱会记得，上福是耶稣的福音加上社会福利。咱伫做上福的时阵，要有保罗所讲的有甘愿的热心，嘛要有马偕牧师所强调的甘愿烧，毋愿烂。我相信咱少年教会抓着这几个重点，会当做真好工。坦白讲，今仔日伫几个月前，我伫备办今仔日讲道时，本来要甲咱报告少年安养中心的代志，但是我感觉社会福利这个概念更较重要。希望咱每一个人将耶稣福音、社会福利放伫咱的心底，发挥马偕牧师甘愿烧毋愿烂的精神，继续向前迈进。咱最后，阁甲别人讲一解：上帝要带领你向前。咱做伙来祈祷，我们一起低头来祷告。听阮的爸，听阮的上帝，阮感谢你，透过耶稣基督的牺牲，流出宝血，带予阮赦免，带予阮生命更新的机会。阮感谢你，会领你带领，伫147-8年前，互马偕牧师来到北台湾。27-8年中间，伊的生命亲像火在烧，亲像光照伫北台湾的土地、百姓的面前。阮这个时阵恳求上帝的神，引带阮众人会当学习信仰的前辈，为着主上帝做社会光，发出有甘愿的热心，用耶稣的福音通过社会服务来帮助有需要的教会、有需要的社区、有需要的人民百姓，互甘愿烧毋愿烂的精神继续影响台湾人的心。我们祈祷，靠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